是公子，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是公子了？一定要让青阳的世子看看什么是真正的下堂美女。他怎么不打扮得漂漂亮亮的来看我呀？曾是惊鸿照影，请跟南吧。我去看小世子了。孤身独听雨下。 很夜里，把酒等茶，相思何处可及？笛声也风残呀。放开我家主子！还青阳世子呢？长得跟个小姑娘似的。别踩！呀，好像死了。送给你的。 你这个小世子倒是挺有意思的啊！你说你一个男孩，长得比我还秀气，我要是一个我都不好意思。我……逗你了。哎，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传雨郡主。我们又见面了。 以后我们也算一起，结了个生死了。就是生死之交，真好。去打仗也不带上我，我也要去。战场上不是闹着玩的地方。我要你好好的回来。玉定，答应好我了。 啦啦。